敏慧都已经醒了，她的眼睛和嘴巴都在动。我的小祖宗啊，救命！这是妈咪的鳄鱼。这个白胖子，哎呦，胖子拿不起来。白胖子就是爸爸的。你们干什么呢？快上来呀！那个全全啊，妈咪坐这里给你讲就行了。你想听什么故事啊？新奇，你快上来呀！新奇，快上来！不用了，我们爸爸来看看，看看今天讲什么。敏慧，你快上来呀！妈咪就不上去了，全全跟新奇一起就好了。怎么了？你刚才答应过我的，你说话不算话，你是个小狗。没有啊，全全，又耍赖是不是？好，妈妈上去，妈妈上去。那你躺好，那你躺好。这醒个像谁啊？真是。全全，你想听什么故事啊？小蜗牛看海的吧。好。那你先躺好，躺好，躺好，把眼睛闭上，不许偷看啊！你，有一只小蜗牛想去海边看看，然后他就跟小乌龟说：“我想要新奇念，我来。”有一只小乌龟对他说：“你和我都爬得很慢。”你讲的一点也不好听。这一点感情都没有，还是得我来。你有感情，你 来学着点，学着点啊！来，你的身体比我小，有感情，好笑吗？啊，你有感情，你来，你厉害。你的身体要比我小。小蜗牛说：“爬吧，爬吧，爬了你就能看到更多不同的风景了。”那你赶紧走吧。你就在这睡吧，我走。行了，好不容易睡着。醒了，别吵着没我睡觉。你看，敏慧都已经醒了，她的眼睛和嘴巴都在动。救命了，敏慧，你快醒醒啊，别装睡了，我都看到你在动了，眼睫毛和嘴边都在动了，起床，不要装睡了。
怎么天亮了？敏慧、新奇，你们都睡在一起了，是不是一辈子都不分开了？我去开门。你去。你还没回答我呢。不要问这些乱七八糟的问题，好不好？大早上的，你怎么会在这儿啊？猪爸爸！你们两个该不会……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新奇，我饿了，赶紧去你家说，做早饭。新奇。好，做早饭。真是投入吧？那太好了，晚上可以好好庆祝一下。这段时间大家辛苦了 ，party 定个地方，我请。哎，小周，来得正好。新总晚上请客，庆祝 Mist 投入临床，一起参加。我还有个会，先走了。哎，晚上我就不参加了。我回去给全员做排骨去，他都吵着想吃好几天了。那这样，正好你去，我去接全全。那我也不去了。待会儿我去接全全吧，你不是还得买菜吗？那晚上我多做两个菜。行啊。周医生和闵总监的关系这么好吗？还是有什么我们不知道？我们只是好朋友而已。好到可以帮忙照顾孩子的朋友啊。没办法呀，谁让全全没爸爸呢？几点钟？我先去忙了，有什么想吃打电话给我。你怎么回来了呀？你不是要请同事吃饭吗？我请他们吃饭又不代表我要陪着他们吃。我当然是得回来陪我儿子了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没事，那你坐这儿吃吧，我做的多。我在盛晚饭。哎，周书记，你上次那汤勺你放哪儿了？那个绿色的？就在三层，第三层。三层？我说怎么找不到？鲜不鲜？你坐那儿吧，你跟全全坐在一起。这给你。你都不知道，他念叨这个大排骨念叨好多天啊，要吃周爸爸做的。来，给你也来一个，尝尝怎么样？太香了，这和海参这我还没吃。我接电话，你们先吃，太香了。别着急啊。又咋给敏慧留宵夜？是呀，你看你妈妈现在这个样子，晚上肯定又要加班了。我给她每样菜呢都拿一点点，这样她晚上饿了以后呢，放到微波炉里面，叮，一下就可以吃了。周爸爸，你这样惯着敏慧是不行的。那我这样惯着你就可以啊。嘿，大晚上吃这么油腻，难怪敏慧越来越胖。吃排骨，谢谢周爸爸。全全，爸爸是不是已经跟你说过了，不能随随便便喊别人爸爸？之前我不在，叫了也就算了，现在我回来了，不能喊了，听见没？周爸爸也不行吗？不行。没关系的，全全，想叫我什么都可以啊。可我还是想叫你周爸爸呀。行，没问题。来，吃点青菜，这样跟周爸爸长得一样高啊。嘿嘿，不想长，那错了。说谁矮呢？秦总，尝尝我做的酸菜鱼吧，应该很适合你，又酸又菜又多余。做了这么大一桌子菜，你也辛苦了，尝尝你自己做的拔丝地瓜，补一补，又软又黏又馋人。